在汽车就一致这么一个品牌，他们用外观设计还有内饰设计去纠正大家对于汽车的审美认知。这个品牌叫做 Polestar 极星。今天来到刚刚开业的成都高新极星中心，一起去品鉴一下最新款的极星4。Let's go。OK， 这里就是极星4，这是我第一次这么近距离看见实车，确实给到我很大惊喜。首先，这款车型定位呢，它是中大型的 SUV。但是看整个的这个实车尺寸，你并不会觉得这个车特别的大。在整个车头方面，极星4和之前的123设计完全不一样。你看车头的正前方是没有封闭式的格栅设计，然后极星4的大灯设计特别有意思啊。首先它并没采用之前的雷神之锤的大灯设计，反而采用这种分体式的设计，上下两层的这个日行灯分别成这个 A2 的形状，然后把上下两层的大灯合在一起，你会发现，它还是一个雷神之锤大灯。所以呢，这样的一个大灯设计，我觉得是传承了极星经典设计的同时呢，又与时俱进。来，车侧呢，它的车长是4839毫米，轴距是2999毫米，差1毫米就3米了。所以在车侧呢，你会发现极星4的整体的车身线条特别修长，但是整体的这个车身侧面的线条呢，让我想到了极星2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同样的这个想法？最亮眼的就是在 C 柱以后的这个设计啊，非常厚重且流畅一个掀背轿跑的线条。然后在车侧呢，门把手仍旧采用这种隐藏开闭的，并且呢，它整体开关门的这个质感非常的不错啊，即便它是采用这种无框的车门啊。整体是极星4的轮圈的选择有3种不同的尺寸，有20、21，还有顶配展车这一款22英寸的，这个22英寸的视觉效果真的特别大。其实极星全系的产品都会给你搭载一个大尺寸的轮圈，去提升它车侧的运动效果。但如果你选择22英寸的轮圈，还会附赠你一套来自温博的金色的前视活塞的自动卡钳。然后值得一提的是，前面的这个制动盘的面值达到398毫米，所以呢，大的刹车搭配大尺寸的轮圈，确实在运动的视觉效果上面直接拉满。来到车尾设计，我觉得是最经典的，因为经典的北欧极简的美学设计就是化繁为简，对不对？来到极星4的侧尾，你会发现，没有了一样东西，就是车后的这个风挡啊。为什么没有风挡呢？据说这样设计有2种说法。第一个说法就是让整个车尾变得更加简洁，然后它的溜背的这个轿跑的造型呢会更加好看。其次就是最大的去扩充后排乘客的头空间。那没有后方挡，它车内的后视镜又会是怎么样的呢？待会儿做进内饰带大家看一下。然后在整个车尾方面呢，极星4仍旧采用这种贯穿式的尾灯设计。这个尾灯的造型呢是这个样子的啊，这也是最大限度去还原它之前 Prestige 的概念车的设计元素。然后极星4整个内饰的设计风格仍旧非常的北欧极简啊，在整个内饰方面你是看不见任何实体的按钮，只有这个音量调节的这个旋钮。然后在整个内饰方面也是崇尚环保，基本上看不见任何的真皮的这个材质，都是这种织物的，比如说门板上、中控台还有座椅都是织物。确实整体的内饰氛围会让你瞬间仿佛坐进了宜家的样板间一样，非常的小清新。这个织物座椅的好处就是透气性非常不错，坐上来之后它的支撑还有包覆感，我觉得要比真皮座椅都会更加的好。当然也有真皮座椅可供选择，但是极星一直强调环保，所以呢，它并不会主动建议你去选装真皮的材质。是它的科技层面的配置，它有2块屏幕啊，10.2英寸这个液晶显示仪表，还有这个15.4英寸的中控屏幕。这个屏幕相比之前极星123有一个很大不一样，就是它采用横置的这个放置，之前车型都是竖置的。其实我个人而言，我比较喜欢这种横置的这个放置形式，看起来会更加顺眼一点。然后这套屏幕的 UI 的界面是由极星团队自己设计的，所以啊，非常的简洁的这个主题啊，然后搭载815的芯片，整体的操作还有反应特别快。然后再给大家说一个冷知识啊，所有的极星的车坐进内饰都有一个共通点，那就是当你抬头，看到没有，在它的全景天幕上面，这里会有一个极星的 logo， 在夜晚的时候，每当你抬头，都会看见有极星为你指明方向，这点就是来自极星的小浪漫。然后刚刚也提到，在车尾它是没有后方挡的，所以呢，它的车内的后视镜是这种流媒体的形式。
然后在动力方面呢，极星是它有单电机和双电机两种不同的版本。双电机的综合的最大功率达到400千瓦，最大扭矩686牛米，百公加速计为3.8秒，并且搭载102千瓦时的双氧锂电池。然后它的 CLTC 续航里程为612公里。所以其实单电机也有同样搭载102千瓦时的长续航版本，它的 CLTC 的续航里程可以达到702公里。那么我个人觉得极星式的车型的分布还是特别全面的。如果你的预算不高，你可以去选择它的单电机标速版；如果你特别看重续航表现的话，你可以选择它的单电机的长续版。那么如果你还同时看重续航还有动力表现的话，你完全就可以选择它的双电机的版本。目前极星式的售价范围是34万多至54万多。对于这个价位来说，如果你深入了解极星这个品牌定位，还有它整体外观设计的用心，你会发现它的产品力还是非常不错的。那么今天静态品鉴完极星式，说实话，它整体的外观内饰给到我的惊喜还是特别多。然后我现在非常期待它的动态试驾感受，因为在之前深度试驾完了极星1还有极星2，确实它们的驾控非常给力。那么最后呢，如果你对于极星品牌还有极星车型感兴趣的话，欢迎来到成都高新极星中心。这可是全国最大的极星的体验中心。然后在之后呢，整个展厅里面会摆满极星的全系的车型，非常壮观，欢迎大家前来品鉴。